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广南哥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2017跟2018款这两款机器，它都是32G 的内存。为什么说我今天要推荐这两款机器？首先的话，2017跟2018款是很多家长要买给小孩子来做学习用的，这两款机器它就是千元党的最佳选择。虽说它是2017跟2018，但是它的性能并不弱。一会我们来测试一下2017跟2018款这两款机器的一个具体的一个性能。一会见。这里有三台的 iPad， 左边的这两台是2018，右边的这一台的话是2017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其实它从外观上看基本上都是一模一样，大小各方面它都是一样，对不对？然后都是9.7英寸的，不一样的区别就是右边这一台它是插卡版的，也就是说可以用电话卡。左边这两台的话是 WiFi， 怎么去区分？看到这个东西没有？这个就是一个天线条，带这个天线条的话就是插卡版的，不带的话就是 WiFi 版的啊。这一点的话，大家在选择的时候要多多的了解一下。另外的话，跟大家讲一下，2017也好，2018也好，他们的外观虽说是一样，但是他们的配置是有所不同的。比方说2018款的话，它是 A10 的处理器，2017款的话，它是 A9 的处理器。当然，如果说你要说配置的话，肯定是2018款比较好一点。再说这个行情，这个行情的话，2017款的32G 插卡版的话，我们拿下来是950，这台2017款的插卡版我们是800拿回来的。为什么会这么便宜？那是因为这台机器的话，它的指纹是坏的，它只能用返回键。给大家测试一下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用不到这个指纹，其他的方面没有影响，那就可以了。再说的话，这个行情它是非常的低，这个机器的话，插卡版到你们手上950就可以拿下来了啊。然后这两台的话，它没有任何的功能缺陷，包括这个指纹它也是好的。这台机器的话，我们在华强北拿回来的行情是1180，整体的机况是非常非常的不错，成色能达到一个95星。再来看一下这一台，有一点轻微的小磕碰，像这种二手的平板电脑，这里有点小磕碰的话，它还是比较正常的，因为二手的机况嘛，对吧？一点轻微的瑕疵也是能理解的。屏幕的话没有任何的划痕，机况的话整体来说还是非常非常的不错，这个屏幕的灵敏度它也是没有问题。这就是2017跟2018款的这两个机器的一个行情。我们再来说一下2017跟2018款为什么说我要推荐这两款机器。如果说你要拿来做学习的话，这两款机器它是非常非常的合适。还有一点，这两款机器看似它是2017款跟2018款，目前它的性能的话依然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比方说2018款我们目前要拿来吃鸡它都是 OK 的，2017款的话吃鸡的话可能会有一点小卡顿，2018的话目前来说相对还是比较的流畅。很多人就问，如果说我要选择2018款或者2017款，我要玩游戏，那它的画质能不能开得超高清？在这里的话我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可以看到它的画质可以开到流畅加极限，然后高清的话它可以开到超高清的模式。等于说这款2018款的性能目前来说它还是非常不错。再来看一下这台机器的2017款，2017款的话它的性能就相对来说差那么一点点了，对不对？我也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画质的话，它只能开到流畅加高清模式，这一点的话就是2017跟2018款的一个最大的区别。当然如果说你要拿来做备用，对吧，或者说拿来学习办公追剧，它这三款机器完全是没有任何问题。不管是2017还是2018，它的屏幕的话是9.7英寸的，然后的话它的摄像头的话后置是800万，前面是120万，后置800万的话也可以满足我们正常的需求了。再来看一下2017跟2018，它都是双扬声器，底部的话有一个耳机孔，有些人他要边充电边玩，这样的话就比较方便了，可以带一个耳机然后再充电。像现在新款的2020款跟2021款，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如果说你要边充电边玩，它不能呀，因为它充电口跟耳机孔它是一个孔，再加上它是千元左右的价格，我觉得2017款2018款这两款机器它可以满足我们正常的需求了。毕竟很多人在选择机器的时候用不到那么高的性能，对于2017 2018 这就是今天我想跟大家所说的。如果说这个视频对你选购有帮助的话，点赞关注，广南哥选机路上少翻车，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